百盛铁氟龙股份有限公司之前与县府文化局共同举办打造不受限的工作人生公益讲座，邀请知名的作家及节目主持人谢哲青为主讲，透过自身的经验及经历来向现场的民众进行讲座分享，也吸引许多民众前往县府文化局演艺厅聆听。我们是百盛铁氟龙股份有限公司，我们是第一次跟南投县政府文化局一起举办这个公益讲座，因为我们希望可以在岁末年终的时候就是请一些比较知名的文史工作者，然后给我们一些正能量来鼓励我们明年工作的一些希望这样子。我们是采免费报名的方式，就是我们把我们的那个 DNA 放在我们公司的 FB 上面，然后民众只要点 QR code 进去就可以免费报名，都完全不用钱。县员林义如感谢县府文化局及三星企业的用心，特别邀请到知名节目主持人谢哲青到南投来演讲，诉说自身的工作经验、态度以及所遇到的挫折等等，相信这对于到场聆听的民众来说是一个非常好的学习机会。我想每一个人在进入职场呢，我想这个心态是非常重要的，尤其这也关系到我们往后的一个工作态度。那我们非常感谢我们文化局呢，这次特别邀请到我们知名的这个广播主持人，我们的谢哲青先生呢，到我们南投县来做这方面的一个演讲，也期待从这个讲座当中，让我们所有的不管是社会的新鲜人，还是我们已经在职场上的一些我们这些工作的好朋友们呢，能够有对工作的一个热忱，燃起不同的一个热血以外呢，对自己的人生在工作的结合上有更不一样的一个想法，也相信透由这样的一个讲座，让我们对自己未来的工作规划、生活规划的安排能够更合宜。三星企业百盛铁氟龙股份有限公司为南投在地扎根的企业，长期以来秉持着取之于社会、用之于社会的回馈理念。今年的公益讲座更是首次发起，透过邀请知名作家及节目主持人谢哲青，期许带给南投县的青年更多元的思维。记者邱秉俊，南投市采访报道。